2008年，青春版昆曲《牡丹亭》在绵远迂回的浅唱低吟中，火遍大江南北。原来姹紫映红开碧。在这版《牡丹亭》的成功改编中，演员的青春偶像化、现代舞蹈元素的运用，以及唱词的简约等等，使得人们越发喜爱这部流传400多年的古老戏曲《牡丹亭》。戏中的杜丽娘一往情深，为了追求爱情奋不顾身，感动了无数观众。我们在唏嘘感叹的同时，可曾想到这一痴情女子的形象却诞生于一位男子的笔下。他叫汤显祖，生在明朝，是今天的江西临川人。作为一名古代文人，他是如何描绘出这等凄婉缠绵的爱情故事呢？他和《牡丹亭》之间又有着怎样的渊源？生在明朝的他，又演绎出怎样人生呢？时光穿越回400年前的明朝，《牡丹亭》于戏曲舞台上的第一次亮相，是在江西南昌的滕王阁。当初初唐4杰之首的王勃，在南昌文人聚会欢宴之际，为江西第一楼滕王阁所写之序，堪称神来之笔，让滕王阁光辉四射，照耀千秋。王勃的才情在滕王阁碧波荡漾，滕王阁因此名闻天下，可谓蝼蚁闻扬名也。无独有偶，数百年后的江西才子汤显祖，在滕王阁首演《牡丹亭》大获成功，使该剧声名鹊起，演遍大江南北，成为剧坛保留剧目。这也称得上是戏一楼而远播了。当时的汤显祖喜极而泣，当场题诗2首。韵若笙箫气若丝，牡丹魂梦去来时。何以客散江波起，不解销魂不遣之。画烛烟消气降沙，轻微苦调翠残霞。愁来一座更衣起，江树沉沉天汉霞。公元1599年重阳节前夕，滕王阁刚好修葺一新。江西巡抚王佐向当朝宰相张卫大人请示，用什么活动庆祝滕王阁的新修落成呢？宰相大人说，汤显祖先生辞官回乡后，在文昌桥附近筑裕明堂，从事戏剧创作。听说《牡丹亭》已经完稿，我有幸拜读过其中的片段，思想深刻，感人肺腑。这部戏剧若能在滕王阁饰演，必将青史留名。王巡抚一听大喜，立即前往裕明堂拜访汤显祖，又到浙江请来著名的海盐班社，请汤显祖指导排练。到了重阳节那天，《牡丹亭》上演，果然未出所料，演出中高潮迭起，台下响起经久不歇的掌声。汤显祖眼看观众或笑或哭，或喜或哀，思想情绪全被剧情牵动控制，他激动得热泪盈眶，说：“吾一生似梦，
隔一处唯在牡丹。汤显祖的主要创作成就在戏曲方面，他自辞官后，在玉茗堂先后创作了《牡丹亭》《邯郸记》《南柯记》和《紫钗记》，合称玉茗堂四梦，又称临川四记。其中最成功的莫过于《牡丹亭》，他因此被称为东方的莎士比亚。殊不知，这位戏剧天才在此之前生活一直不顺，曾经历了暗淡的官场，仕途一再受到打击。1577年、1580年2次会试，当朝首辅张居正要安排他的几个儿子取中进士，为遮掩世人眼目，又想找几个有真才实学的人做陪衬，于是派了自己的叔父去笼络汤显祖，声言只要肯同宰相合作，就许汤显祖中在头几名。但汤显祖却洁身自好，一无所动。他虽然并不反对张居正的政治改革，但作为一个正直的知识分子，他因而先后2次都拒绝了招揽。结果是可想而知的，汤显祖名落孙山，而且在张居正当权的年月里，他永远落地了。张居正死后，张四维、申时行相继为相，他们也曾以翰林的地位拉汤显祖入幕，但都被汤显祖拒绝了。后来，在汤显祖34岁时，他才以极低的名次中了进士。从此，为人正直的他开始走上了一条布满荆棘的仕途。汤显祖现在北京李官正，明代有进士官正制度，就是这士子进士及第后并不立即授官，而是被派遣到六部九卿等衙门实习政事。汤显祖做的就是这样的实习工作。第2年，他以启禀官，那么到南京就任太常寺博士。1591年，汤显祖上一篇问辅臣柯臣书，那么言辞弹劾首辅申时行和客臣杨文举、胡汝宁，结果他们贪赃枉法、把持朝政的罪行，并对王律登基20年的政治都做抨击。书文一出神宗大怒，一道圣旨就把汤显祖放逐到雷州半岛的徐闻县为典史。1年后遇到大事，才内迁为浙江遂昌知县。在遂昌期间，汤显祖本色依旧，他清正爱民，积极施政，建书堂、修书院，有时下乡劝农，与青金紫绣切磋文字。这种古循吏的作风，终于使浙中这块僻瘠之地大为改观，桑麻牛畜都兴旺起来。也许汤显祖是把这里当作他的理想王国了。在上述善政之外，竟然擅自放监狱中的囚犯回家过年，元宵节让他们上街观灯。如此人性化的治理，充分体现了他体恤民众的理念，这与当时猛于虎的苛政形成了鲜明对比。午风时雨不为包，薄夜焚香沾玉袍。当知羽翼愁抽睡，笑说江南身渐高。这首诗是说天气干旱，皇帝每到夜晚都要焚香祷告，祈求风调雨顺。可是不是天不恶雨，要知道雨也害怕抽睡。笑说江南身渐高，这一句呢是讲申渐高的典故。申渐高是五代时吴国的乐工，当时吴国都城广陵干旱，那么中书令徐志浩问：近郊有雨，都城为什么不下雨呢？申渐高用诙谐的口吻回答道：因为雨把抽睡，不敢进京呀。甚在这个典故无情的揭露明代赋税的苛重。汤显祖痛恨当时的政治黑暗，
他在遂昌毫无顾忌地实施着自己的政治主张。但这时他的政敌终于抓住了把柄，待考核官员的时机一到，他们就出来暗语重伤。汤显祖自然知道有人想赶走他。1598年，听说朝廷将派税使来遂昌扰民，他不堪忍受，更不待别人攻击，给吏部递了辞呈。他也不等批准，就挂靴扬长而去，回到家乡江西临川。后来，当吏部和督察院以浮躁为由，正式给他一个罢职闲住的处分时，他已回到家乡3年。黑暗的官场容不下汤显祖，闲居在家的他看透了官场人生，开始投身于文学。那么，他又将如何用笔墨描绘出另一个世界呢？公元1602年的一天，汤显祖无心读书，坐立不安，因为他的好友李治被人诬陷入狱。汤显祖挂念李治的安危，不知他能否躲过此劫。然而噩耗传来，李治在狱中自刎。汤显祖痛心不已。李治是明代这个思想家、文学家，泰州学派的一代宗师。他以这个孔孟传统儒学的异端而自居，对封建的男尊女卑、假道学、社会腐败、贪官污吏大加痛斥批判，主张革古典新，反对思想禁锢，具有强烈的反封建思想。汤显祖把李治奉为自己的精神导师，他曾说：“读李氏之书，如寻其图书，如获美剑。”李治旗帜鲜明地宣称自己的著作是离经叛道之作，他最痛恨维护封建礼教的假道学和那些满口仁义道德的伪道士、伪君子。对封建礼教压迫下的妇女，李治给予深深的同情。他大声疾呼，为妇女鸣不平，这对汤显祖产生了很深的影响。经历过官场黑暗与倾轧的汤显祖，显然对社会已经产生了厌倦。他投身于文学，企图用笔墨表达自己的思想，唤起人们的觉醒。在汤显祖进行读书创作的间隙，他时常悠游于园林中，了解心中的抑郁之情。在曲径通幽的园林中，看莺歌燕舞，百花盛开，心中的苦恼也随之而去。也许在这蜿蜒曲折、深容藏幽的园林里，最适合演绎一段才子佳人的故事。于是汤显祖泼洒笔墨，创作了《牡丹亭》。原来姹紫嫣红开遍，自这般都付与断井颓垣。良辰美景奈何天，便赏心乐事谁家院？朝飞暮卷云霞翠轩，雨丝风片烟波画船。仅凭人推看的这韶光界。这段皂罗袍是《牡丹亭》的精彩唱段，是杜丽娘第一次偷跑到自家花园的情景。杜丽娘是南安太守杜宝的独生女儿，杜宝按照当时的封建传统，严格管教杜丽娘。杜宝要请个老先生教女儿读书，这本来是好事儿，然而他另有目的，那就是一方面要利用经典教条束缚女儿的思想，另一方面呢，又希望她将来嫁到人家，成为贤妻良母。杜丽娘的母亲看见女儿裙子上绣的一对花，一双鸟，都少见多怪，怕引动女儿的情思，所以杜丽娘在太守府里住了3年，竟然连后花园都没有到过。杜丽娘在丫鬟春香的诱导之下，第一次偷偷地走进后花园。
那盛开的百花，成对的莺燕纷至沓来，打开了这个少女的心扉，使她在长期归尽里的沉忧积郁一时倾泻而出。在大好春光的感召之下，她还回忆起诗词乐府里描写的古代女子，有的因春感情，遇秋成恨，在痛苦的岁月里断送了他们的一生。但也有像张生、崔莺莺那样的才子佳人，前以偷妻密约，后结成秦晋，于是这个少女的青春觉醒了。这般花花草草由人恋，生生死死随人愿，便酸酸楚楚无人怨。当杜丽娘的老师陈最良企图通过《诗经》里“关关雎鸠，在河之洲”向他灌输有风有画、一世一家的封建教条时，他却从自己要求自由的生活愿望出发，对《诗经》的词句做了截然不同的解释，说：“关了的雎鸠，尚然有舟主之性，何以人不如鸟乎？”杜丽娘感到青春沉闷虚度，她渴求自由，那种青春萌动的意识开始觉醒。杜丽娘从花园回来后，在昏昏睡梦中见一书生持半枝垂柳前来求爱，两人在牡丹亭畔幽会，醒来后竟然思念梦中人，从此愁闷消瘦，一病不起。不久，他便结束了自己年轻的生命。然而，汤显祖笔下的故事却没有就此结束，他使杜丽娘的死迎来了命运的新生，获得了爱情的机遇。杜丽娘在弥留之际要求母亲把她葬在后花园的梅树下，嘱咐这个丫鬟春香将其这个自画像藏在太湖石底下。其父时任淮阳安抚使委托陈最良葬女，并修建梅花庵观。3年后，书生刘梦梅赴京应试，借宿这个梅花庵观中。那么在太湖石下拾得这个杜丽娘的画像，发现杜丽娘就是他梦中见到的家人。杜丽娘这个回游后花园，和刘梦梅再度幽会。刘梦梅掘墓开棺，在爱情的感召下，杜丽娘起死回生，两人结为夫妻。杜丽娘这一人物形象为中国文学人物画廊提供了一个光辉的倩影。她坚定执着地追求爱情，为情而死，为情而生。她的死既是当时现实社会中青年女子追求爱情的真实结果，同时也是她的一种超越现实束缚的手段。在《牡丹亭题记》中，汤显祖为杜丽娘的死而复生做出了最好的注脚。天下女子有情，宁有如杜丽娘者乎？梦其人即病，病即迷恋，至手画形容，传于世而后死。死3年矣，复能明末中求得其所梦者而生。如丽娘者，乃可谓之有情人耳。情不知所起，一往而深。生者可以死，死者可以生。生而不可与死，死而不可复生者，皆非情之至也。梦中之情，何必非真？天下其少梦中之人也。必因见诊而成亲，待挂冠而为密者，皆形骸之论也。这段话的大概意思是说天下女子的多情，难道还有像杜丽娘那样的吗？梦见那位情人就得病，一病而迅疾不起，以致亲手描绘自己的画像传于世，以后便撒手人寰。死去3年了，又能在冥冥之中寻求到所梦的人而复生，像杜丽娘这样，才可以称得上是多情的人。她的情在不知不觉中激发起来，而且越来越深。活着时可以为情而死，死了又可以为情而生。活着不愿为情而死，死而不能复生的，都不能算是感情的极点啊。梦中产生的情，为什么一定不是真的呢？
天下难道还缺少这样的梦中之人吗？一定要挨到男女同席才算是成亲，等到挂冠辞官后才感觉安全的，这些大都只看事情表面的说法。《牡丹亭》的爱情描写具有过去一些爱情戏剧和文学所无法比拟的思想高度和时代特色。汤显祖明确地把这种叛逆爱情当作思想解放、个性解放的一个突破口来表现，打破了封建的牢笼，超脱了理学思想对人性的泯灭与压制。汤显祖虽然不能够为当时的青年指出一条现实的斗争道路，然而他的艺术描绘已使当时的青年妇女从杜丽娘身上看到自己的影子，并从她的朦胧理想中得到鼓舞。花花草草由人恋，生生死死随人愿，便酸酸楚楚无人怨。这是《牡丹亭》中杜丽娘著名的唱词。生可以死，死可以生的故事，并非仅仅属于《牡丹亭》，而汤显祖娓娓描述的生死爱情故事，却征服了无数观众，尤其是那些情窦初开的青年男女。其中最为典型的当属于二娘。用眼下的流行语来说，她是一位超级粉丝，当今的追星族与她相比无不逊色。有一条为昆曲研究者奉若至宝的史料，记录在名人张大富的《梅花草堂笔谈》里。楼江女子于二娘，秀慧能文辞，未有所示。故是《牡丹亭》传奇，蝇头细字批注其侧，忧思苦韵，有痛于本词者。于二娘在读了这个《牡丹亭》以后啊，用这个蝇头这个小楷在剧本间做许多批注，深谙自己不如意的命运，也像杜丽娘一样，终日郁郁寡欢，最后断肠而死。临终前，从他松开的这个线手中划落的，这是《牡丹亭》的这个出版戏本。而且上面宝眼丹砂，密圈旁注，往往字写所见，出人意表。汤显祖得知于二娘去世的消息后，挥笔写下《古楼江女子2首》：画竹摇金阁，珍珠泣绣窗。如何伤此曲，偏至在楼江。何自为情死，悲伤必有神。一时文字业，天下有心人。《牡丹亭》一问世就产生了轰动的效应。明末清初，许多遭遇不幸婚姻的女性因酷爱《牡丹亭》幽怨而死，著名的就有于二娘、金凤殿、冯小青等等。明末时期，以礼杀人，禁锢人欲，超越历代。《牡丹亭》却大唱反调，梦中欢构，忧思而亡，阎罗明判，石化教化，死而复生，终成眷属。这些绝不可能发生的事情，汤显祖却充分发挥了浪漫主义的强大威力，变不可能而为可信。汤显祖虽然退出了官场，但他却用笔戳写出了不朽的反封建巨作《牡丹亭》，让更多人的思想得到了解放。因而，《牡丹亭》也被后世认为是上承《西厢记》、下启《红楼梦》的伟大作品。时至今日，我们仍惊觉于故事的浪漫凄美。一曲《牡丹亭》看似柔美，实则蕴含着无穷的力量。它让生者可以死，死者可以生，看得人心醉。杜丽娘敢爱敢恨，为了追求爱情，敢于打破封建的牢笼。她或许就是细化了的汤显祖。汤显祖在这个柔弱的女子身上注入自己的灵魂，
实行个性的解放，挣脱束缚。在那个封建高压的社会，汤显祖左右冲突，不得解脱，四处碰壁，只得在文学的世界里塑造愿望。舞台上的杜丽娘青春靓丽，满怀少女的柔情，在她妩媚多情的表面之下，掩藏着汤显祖愤世嫉俗、要求解放的灵魂。在昆曲的伟丽缥缈中，一曲《牡丹亭》悠悠飘过400年。我们在记住杜丽娘的同时，也深深地铭记住了她的创作者汤显祖。他们带着真挚的性情穿越时空，400年来一同辉映着戏曲长河，继续温暖着后世。